今天的素材都靠你了，最小失败已经出来了。哇靠，好可爱！那我也拍一下。娜拉，啊，好可爱！我一会儿把它。哎，大家好，我小胖。这个我们今天又出发了，我们今天又去钓鱼了。啊，这2天传说中人少了，真没少，啊，还是好多人。好不容易挤了一辆船，然后我们就去玩玩，对吧？约了几个本地的朋友，然后看看今天怎么样。那最近有点风浪有点大，但是证实了一句话，对吧？风浪越大鱼越贵，对吧？那不趁这个时候去，还什么时候去啊？风平浪静有啥好钓的？啊，我们出发。哎呀，到了，又到了我们的码头了。现在因为潮汐的关系啊，就不能停在邦斯瑞码头了，要停到萨达希。可能大家对萨达希不是很了解，就是快靠近罗永那边了，很远。这个码头啊，今天好像风还蛮大的。你看这水面啊，就是我们看水面就知道了。哎，还是那句话，钓鱼这个东西啊，真的要每天看心情，不是每天出海都能钓到大鱼。很多时候大家看我的朋友圈啊，哎呦，小哥你们钓那么大的鱼，哎，为什么我出去没有钓鱼？这东西要看天时地利人和的啊。我们先上船啊，我们先上船，你在等我们了。我们的超级水手阿超，给大家打个招呼。来，阿超给打个招呼。我们的金牌水手，萨瓦迪卡，你走了啊 Star Level is 海钓船啊，海钓船啊，请一请。我们看看，我今天有那个准备2个船，两个船。金密的客人2个船，2个船是吧？1个船是8个人，第2也是6个人， 6个人是吧？好，就靠你了。什么东西要准备好了？好，餐、水果、饮料，吃吃喝喝。在船上，感谢，来。OK， 好，小心啊，来，那我们出发了，另外一艘不等了。来，我走了。阿万等辛苦，阿万辛苦啊！来了，来走，来，我们走了。来出发。钓鱼不让你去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。我们说这艘白船我支持。不钓鱼，留你在岛上，送你一个鱼竿，送你打火机。钓不到鱼，送到缅甸去。来，我们就起航了啊！这个别人新手都上去休息了。我们下面要开始做一些准备工作啊，先穿线。我看看这帮人在干什么，就直接上去睡觉了吗？因为我们开船要开1个多小时，你们就直接休息了？可以。好，我们看看有什么吃的今天。这个是冰可乐的，可乐饮料。哦呦，都塞满了。我还有啤酒。水了，为什么还要？我早上该不买了。啊？早上该不买了。我没想到他们会准备啊。好多水，早上不买了。对。我们看看船长在干嘛。哦，阿来了。啊，他在绑线。我那么粗的线啊？牛逼！哎呀。哦，没来。都准备好了这里。哦，他后面在脱掉了。他后面已经在脱掉了。已经在脱掉了。希望等我到了地方就有鱼啊。这个是厨房，待会上来的鱼，刺身、油炸，该怎么吃怎么吃。啊，还是蛮完美的啊。这个啊，我们来教一下怎么钓啊。这个比较甩啊，这个这叫饵钓是吧？要放到底，它的水会慢慢出去啊。就先放到底。再等一下放到底。还会不停的出现。它会慢慢出去。我们这个纯新手教学。水还有点深啊，有个10几20米了呀。这里是的，这样就到底了。到底了。这样关上。对，然后收半圈就好了啊，收个半圈，然后就放着。就等于来吃，它的钢黑豆这种样。你现在的话，你是会那个铅坠不是在下面吗？你往上拎一点，你会感觉到那个铅坠它会下到那个沙地，
下到地上，下地上就表示 OK 了，这叫饵钓，就叫挂底钓。哦，来了来了！我20斤，20斤，挂石头，等我挂石头，挂石头，挂石头，等我。喂，失败，喂，我操，10班，看那个是啥，10班，我操，你操10班来了，啥？帮我按一下，上面按一下。挂石头了啊！挂石头上面按。来，我们大花班，来，帮我弄一下。是真空班还是老虎班？这要是半斤，可以吧？半斤，收。我操，终于让我干上了。太松了，它这里。收。好，有刺身了，半斤多一点。有生鱼片了。有生鱼片了。有生鱼片了。这个倒是。半斤。可以吧？这可以。有半斤了，半斤多了。比手大多了。可以。来生鱼片，阿超生鱼片了。鲨鱼。拜。搞汤圆了，好，粥汤圆，搞汤圆了，这很明显10班啦，啊，10班，确定啊10班， ，OK，肯定10班，加油，金米哥加油，大鱼吗？肯定，加油，这大的不是？大吗？半斤，感觉也是大一点，大。我有中心班，10班，10班，你看这杆子，你看，有点重，10班，可以呀，我是感觉10班，这很明显就10班，都2条啊，对，你8嚿嘢，搞牙呀，能 kilo ใช่ไหม能 kilo 米ไหม能 kilo 米ไหมไม่มีใช่ไหม但1斤多有了，因为它是按公斤算的，大概0.8公斤吧，我觉得。跟我船长就在笑。对，大老远这边快点了。现在也不大，还是船长一点。嘴都拉破了。嘴都拉破了。笨的 ，OK 了。嘴都拉破了，等，这什么？酒，这什么？脚啊？什么脚？那个猪肉，那练弄啊，猪脚吗？啊，这猪脚怎么长这样？这是在炸鱼了，对，有炸鱼。阿来，菜，红荞粉菜，阿来，这个泰国油炸鱼很好吃，咸咸的。这谁啊？这么变态？没带，你没带前面？你阿来啊？你在吃吗？我都没录。是什么？饺，什么饺？饺子啊？饺子是吧？对。我在说饺，猪脚，我以为是猪脚，怎么样是猪肉饺子？看阿尼亚来前面。金山调味酱油，这厉害了。来，你们加油！大鱼不多，饭早吃。这就是我们前面钓的鱼，其实有很多了，就是比较少。拍一下，鱼比较少，10班什么也都有。这个炸鱼真的很好吃，我真推荐大家吃。贼赞！拍一下。就这小红炸鱼真好吃。大哥，吃完了鱼骨头就海里。好了。骨头很深。好的。棒，爽。有丝瓜。好，来生鱼片啊，就刚海里头是吧？可以啊。今天的我今天的素材都靠你了。
最小失败已经出来了。哇，它好可爱。让我也拍一下。那拉，啊，好可爱。我一会儿把它搞个视频，搞个视频。啊，这条鱼不对劲是吧？这条真不对劲，抖的嘞，真的是。这条有说法，有说法。有说法是吧？搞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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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要拉一下，杆子往上提一下，对，好，再拉，这样它就咬实了。 OK。 收，看是什么？看是什么？我感觉像石斑，抖的有点厉害。你要说大的话，就石斑了。稍等，稳住。1秒，不是石斑，白的。哎呀，完了，又是大眼鱼。我操，不是，我看钓鱼，也不小了，也不小了，也不小了这条。 OK， 这条不小啦。哦，可以吗？哎呀，可以。挺白的。你看比脸多长的。你看它现在它肚子上这是什么？ 肚脐眼还是什么？这个没事，它拉屎。OK， 你看是比脸长。OK。我操！拍视频别骂人，我操！快！你大爷的！这是挂底了吧？挂底了吧？挂底了吧？你给他，你看，挂底了。挂底了，操！我还开心了。你这是让我一顿猛绝，我操！挂底了。再绝把钩绝没了。听了有他妈的事儿。好了。开心死了！哎呦！啊，是普通货吗？兄弟，这不一定手感不一样，还有小黄鱼，试一下，不一样吗？我加速。哎，小黄鱼，手感真不一样。小黄鱼比那个大了一点，小黄鱼。小黄鱼。哎，我上面这个真的不一样啊！你每次做手感不一样。是没有地了，我感觉鸡好大的鱼啊！你杆都没弯啊！但是好重啊！我这是没有地了吗？ 啊，你确定吗？你别挂了个珊瑚，等会儿。不可能。对你情绪下真到位。不可能，有货。真假的？好货。你骗谁呢？真的，我等一会儿。杆都没弯，但是好重啊！我有感觉，最起码。是你手上没力气了吗？对啊，我觉得是你没力了。来继续。你加油啊！这样。 没有，还没够底，够底是直接出现的。不可能！我现在有使劲吗？哇，这么大吗？它有死掉，你不要转。继续，我没感受到。这么大呀？有没有人帮我？没有力气了。啊，没力气我来。哎，是，磕了。我操，我也掏手机了啊！掏，真的行，真假的？来，有，真有，但是不大啊，不可能，不大，真不大。我操，这是个啥？ 再见，哥！再见，哥！哎，你玩啥呢你？好虚啊！这个还没你手长大，摇不动，真的摇不动啊！你这杆线坏了吧？等会不要！哇，真大，太大了！好，我们回程靠岸了啊。鱼还是要给各位看一下，大的几条我都撸走了，还有一些小的好多，其实。 100-200条，100多条肯定有，后面还有满一些。这样就这种会多一点。啊，我们回来了啊！哎，小胖多兄弟，大的鱼包括石斑，我都让他给我鳞都刮好了，然后内脏全部取出来，哎，回来煲个汤美滋啊！哎，钓鱼就这样，对吧？这个之前就说了。 不一定有大的，但是至少会有，多多少少总会有，无非就大一个小的问题。有时候像那种小的，还是那种炸鱼，我觉得还小的好吃。但这种大一的呢，包括这种石斑，因为这里的做法有限，基本上我就买块豆腐，然后放个，就按照鲫鱼豆腐汤的做法，这个我觉得还是比较美味的。然后或者说的话，有这个条件可以搞清蒸啊，但公寓搞不了。像别墅的话，就有火就可以搞清蒸啊，或者拿到餐厅里去加工。哎，就这样啊。 我们推个车，哎呦，这样会不会倒啊？搞一下，哎，回家，美滋滋，任务完成。专用泡沫箱啊！喜欢钓鱼的可以到绑起来，可以联系下小胖啊，我们可以一起去钓个鱼。哎，好，不录了，拜拜。哎呦，中线符都贴起来了，这符不应该倒过来吗？符到了。 哎，还搞得蛮中式的，这个看的有点慌。